我说错了啊！大家好，我大刘。那个俺兄弟回来以后哈，就说俺的弟兄们哈，非常希望他哟，非常稀罕他哟。那个俺大哥打电话，非得要去喝酒哦，带上我这小司机，哎，跟俺兄弟哈去找俺大哥会合。走了，司机看好钥匙，那给你。太了不起，走走，进门。哎呀妈，来了。走了，过年好。过年好，过年好，过年好。不，这两天过得怎么样？很好。哎呀，过年不好吧？是吧？我想你了。要干啥？小孩呢？小孩没来。小孩在家了，没事。行行行行，你去吧。你什么怕车子是？马里学生。俺那个车上见俺嫂子就激动了。激动。你要做什么吗？这是？你不是俺一车吗？来，你是吧？那个这哪个？这是一个是你他的，一个是俺的啊。哎，大爷，过年好吧？过年好。在老家过年就是比在城里要强吧？强不少。你多啊？等会来见啊。那肯定的哈，这么大个领导，我不会来见你啊。大哥，怎么是本命年？属兔的。你怎么又感觉出去不好说不好听的？啊，你本命年？我那个哪个呢？我那微博呢？红微博呢？你给我买红微博喽？红微博的零零一没拿来。你看吧，我这本命年，我这光聊问红微博，你是光问。本命年穿红内裤，你是弄反了是吧？不是，在这呢，在这。我趁着咱家大哥也没喝多哈，我得来看看他家那个鸡哈，就是我送他那几个条母鸡哈，什么着？手欺负了没手欺负了？一个，你妈一个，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，六个、七个、八个，这个公鸡一二三，三个公鸡哈，八个条母鸡，非常富裕。这里还有公鸡哈，一个公鸡，两个母鸡，带你去看看俺大哥办的年货哈。两个猪肘子，一扇排骨，一条猪蹄，两条鱼。哎呀，到现在还炖骨头哟。带你看上哈，俺大哥一抓货哟，就这个筛子哈，就弄了这门门一筛子，就不过意思喽。炸肉、炸乌鹤、炸丸子、炸刀鱼、炸鲅鱼，这什么？哎，炸蘑菇。哟，小妹妹，这是这么些炸的东西，别弄这些哟。看视频当中你怎么看着哈？哎，没那么大反应。哎，嫂子，不嘛，走。那别，我看都使不了，我。你把我吓一跳，你知道吧？我加个方法啊！行，拿走了，谁呢？叫俺嫂子逮着了。往哪点走？哪点近着？哎，哪点走？咱得注意安全哈。力度得大吧？咱两个大人远点哈。咱往一蹬哈，不拿了，放下放，把大脚抓紧都放下哈，叫俺嫂子逮着了。你看我这什么东西？哎，护士这，别弄苦处。你知道什么意思吗？本命年我知道。你不送我啥东西啊？行，那个吧，行吧。我不要他礼物了，他是节假日人哈，咱不要他礼物了。有了鲜明哟！哎，一通都会包饺子了，有了鲜明呀，通子。你赶紧回去培养崽子。我培养老大哦。嫂子，我问你个事，通通怎么现在就开始会包饺子了？因为俺从小就培养嘛。就是现在就开始培养拌饭了。啊。怎么样？咱非说不能留我明天。不是，我说错了啊！憋死了！哎喂！哇，煎饼是什么东西？我对。春官作业，哎呀嘞！你看那大鹏刚回味，地里纸。童年的味道。你行啊，大鹏来。我得拿个二踢脚，俺大哥说了，这叫我随便拿哟，拿两个行了哈，不拿多了，小的，
我那可被爱他那个哈，就那一个，这放不开了。就这样吧，少拿点就行了哈。爬多了，我爬多了。你喜欢玩什么玩具啊？夹走了，他太菜了。哎呀！大哥，喂。我没拿几个绿哈的哟，你别累我。走，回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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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是这不能去，我拿几个绿哈的，再累一点。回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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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回家。伙计们，朋友们，就是我家大哥也哈，给那个蹭他那个打滑铃、踢脚什么的哈，我今天我得给放了，放了以后哈，今天把俺就回临沂了，在回临沂之前吧，就走到丁总他家了哈，俺得上丁总去那个看看。因为他家里哈那个他那个大爷哈给大娘哈年龄有点大了。啊！在哪了？我没看天上。大娘，过来过后。啊！上我。哦，行。哎，大爷，过来过后哈。啊？过来过后哈。别过过后。哎呀，今天俺姐谁来了是不是？啊。俺舅姐是不是来了？哦，他们都来了。都来了哈。都来了。哎呀，我看大爷身体还怪好。到天黑才走的。到天黑才多。啊啊！你坐着，你坐着。我不吃了，我不吃了。哎呀！你把皮吃了了。不是，我时间不早，我就走了哈。我不能待着。乡间都为什么如此的短暂？不是，你小可还在吃啊？哦，睡了，这睡了。行，哎，大爷，我走了哈。你就哎呀，不是，我跟你说，等到哪天我再来哈。要这媳妇来，都不是他太扯了，小孩睡了。哦，我等到哪天等到没事的时候，我再赶紧来哈。你看看你，我走了哈。又说这味儿啊？哦，好嘞，我走了。现在已经回家了哈，早上太冷，俺闺女哈实在撑不住了，俺先回来了。啊，我感觉今年这个年哈，多少是稍微缺点遗憾的啊。安庄的今年也不流行拜年啊，就是我这次在安庄的哪里也没去。这一回来哈，年基本上也就过完了，基本的长辈哈该看的都看了。恁看这个视频哈，我是初一上俺大哥家，配一小段啊，初三在丁总的哈配一小段，可能下午我还得再回趟老家哈，再上趟俺兄弟那边。因为俺姐夫来了嘛哈，那个反正不管怎么说，得咱得有个交代。大体就这些，过年非常完美，过年非常幸福。这期视频就到这吧，喜欢的哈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拜了个拜。